那么也公干上现在被几点米节啊，咱人举了几多家给录的是那么个需求，听俺做重要的啊，les gens们啊，能得接送听见识是啦，别个多，你家给多呀形容词哦，见识啊，俺做确确被名呀是有的，按地重要意。哦，他通过的两个见识啊，你啊，我就注意，个嘞高是啦，别个啦，全部哦高的呢，矮是有的，矮是呢啊，通通chung chung是啦，俺是不讲的上吧，哦，他念到加上呢，高矮是啦，通嘛，啊，通啊的通啊是有的，哦，他通不的呀，高写的啦，加上呢，别呢很高是吧？对了，念这很加上呢。啊，很高是呢，还将通不，是吧？对呢，哦，通不还将通不是有了，他别想想呢，你的个子很高是有了，看上去数不是了，你的个子是呢数不很高是呢，别人不读是有的，数不讲对上吧，通不是嘛，但人不是了，对个啦，看上去数不还将人不读是吧？啊，对这些，然后呢，我的啦，矮是有了，矮是呢。通通属通通，是吧？变那各个加上呢，不矮，是吧？通通马的，chung chung马的写起不矮，是吧？你的个子不矮，你的个子不矮是呢？看上去属不啊，通通人民都写起，是吧？哦，但看到啊，高就念着，矮就念着，高是呢属不人不了过着嘞，矮是呢属不通通了，是吧？个子是呢属不接，哦，等呢，要么多加上呢，高矮拖当毛啊。通啊是了，高矮，他们俩控制你是了，他们俩是呢，你控制你，可能高矮差不多是吧？高矮是呢，拖当通啊，差不多是呢，팔找不多是了，差不多是呢，팔找的下写是吧？他们俩高矮差不多是呢，啊，控制你，可能是的，数不其中是了，他通不通嘛？我等你可能啊，팔找不多是这些，哦，他空的。啊，见证你的哦，数不来加上完呢，读错差的叫嘞，数不全部当，矮是什么数不chung chung节，高是呢数不全部了可以的，是吧？人不了哦，他第一来样高是呢人家了通不了过去，哦呀，大样毛啊是吧？低是吧？低是呢毛啊，高是呢全部哦，高低是吧？高低是呢可能通嘛，是这样的嘞。他当不高了加上呢，高的了这个加上呢，高山。是吧？高是呢全部解，山是呢日全部是高山。你第二就把人数当完了，高山上的雪莲花是吧？这不差的多啊。高山上的是呢日全部定义，雪是呢扛起来哇，莲花是呢面都变嘛是给了，就当前呢，它雪莲花是什么？扛拉面多，高山上的雪莲花日全部定义扛拉面多，是吧？哦，你理解？它哦。第当他读错的句吧，毛啊是他高上同不解，你毛啊变成低是吧？毛不样可能低变成我做加了加双样的，是吧？不低是哪可能？哦，毛不明度是吧？哦，告诉嘞啊，样呢可能很低是吧？好像毛不读是就变成加了加了，你的声音是吧？样呢可能他的声音是那空气。啊，简单是吧？他的声音很低，是吧？哈讲的可能马不读是吧？他的声音很低啊，空气简单的哈讲马不读是吧？当然，第二要么就从外呢啊，高低是的，拖当毛啊，高低是吧？在那边呢，就把说呢，高低不平的路。是吧？高低不平的是呢，高低是呢拖嘛解了，不平是呢，平是呢用不着啊。不平是呢，刚才讲说呢，用不明白。不平的路是什么？用不明白蓝。大家看到了高低不平的路是什么啊？告诉你，拖嘛，哦，民用别个啊蓝是吧？他看到拖啊，毛啊，用不明白个蓝是高低不平的路是哦，当然说高矮是了，拖啊的通啊是哪着啊？人话通啊是哪着？当然先看来高低是什么？拖啊的毛啊。第二节的话，见证你看到读错下头的话，高低是什么拖的毛啊？他谈谈样第几来样嘅啊？见证你我就注意，看嘞多写是谈不的话，多是呢忙不，是吧？忙不少
是那用用，是吧？多忙不少用用，他伢们都讲说呢，多少是吧？多少是那名字差不多啊，搞的。多少是这当忙用是够多啊，因为那样个嘞，卡出是够多的，俺就贴个就送了卡出是吧？多少是吧？你别假想呢啊，我有是吧？我有俺的月是了，我有很多朋友哦，俺了全部变忙不月是去，我有很多是忙不接，朋友是全部，我有很多朋友，俺了全部哦变忙不月是去的话，然后呢，你多喝水。是吧？你多喝水是呢，吃完是吧？多喝水是呢，多是忙不起是吧？喝水是呢，可能出痛吧？喝是呢痛啊，水出痛吧是吧？多喝水是呢，可能出忙什么东西是吧？吃完出忙什么东西？多喝水。然后呢，变呢太多了是吧？可能忙查送，太是呢可能查送的去，太多了是呢忙查送，那地方上俺就送三点水东西是吧？太多了，忙查送。但是我不可能呢，对你家抽的，变得去忙查送呢，水太多了，是吧？去忙查送，他点的几把仓嘛啊，家抽的，啊，当然现在理解了呀，可能啊，你当多做是个吧，少多是呢忙不着啊，少是呢用用是吧？第二呀，这个叫说呢，很少是吧？背面是用用是吧？还讲用用，我当时的念这个啊，很少是吧？但呢啊，最近就把说呢。最近很少出去玩是吧？最近很少出去玩，开始有点最近是呢，也加挺长时间是吧？啊，很少是呢，还想用用是吧？出去是呢，去落了团吧，玩是呢，怎么走是吧？最近很少出去玩是呢，挺长也加的可能去落了团你怎么这样？还想用用意思是吧？我别管不赢下去啊！他点两心的前年呢。最近是吧？很少出去吃饭啊，广东的送大都人。最近很少是呢，也下变用是吧？很少出去吃饭是那个嘞，去落了团呢，克拉萨呀是吧？最近很少出去吃饭，也下个挺上啊，去落了昨呢，克拉萨呀变用意思是吧？还讲用意，别个不意思下去，可可嘞。这当没推荐个嘞，少吃。是呢，用啥是吧？少吃快餐，快餐是呢，快餐脚不接餐是呢，看了脚色是有的，少吃快餐是吧？啊，可能啊，脚色用啥是吧？少吃快餐是吧？然后呢啊，少玩手机，看是个是呢，少玩是呢，可能怎么解释的？少是呢，用怎么解释？你看的怎么用？看的怎么在明确的解释讲过了吧？少玩用怎么解？看的手机。啊，卡巴是个哪多卡巴呢？可能用怎么子是个哦，但他妈的啦，可能他忙我的用我的伢多加算呢啊，忙用是个多少卡出是他看听个就说那卡出是个多少是吧？变呢，你有多少钱是吧？你有多少钱是什么？其他啦，别下卡住也，我卡住也是吧？你有其他有多少钱是别下卡住是吧？这样别下卡住也是，然后呢，你有多少朋友是吧？他有空的学把朋友是传播，其他了传播卡住也是吧？当然，先可能有多少天，天是呢你们的话，有多少是卡住，天是呢你们卡住也是，名字的接了下午多啊，有多少天你们卡住，卡住是吧？当然就可能有多少人是那可能。有多少是卡出度是知道，有时候也把苦的度也苦的，搞定了。有多少是卡出度卡出也是吧？可能人是那米，有多少人是那米卡出度是吧？米卡出也是往听这就可以了。我都简单那么说，等听，按照搞的检测啊，高档矮速步了是吧？速步人话的速步通话加来解，当然先高档低高是呢通不了加来是吧？通不肯定来讲的这个人来说吧，低是什么马步，给来说吧马步，让他先个出色来马步。水平低是加来起是吧？定义多少差错啊？当然，先可能多少是什么？多是呢忙不起，少是呢用，好了，多少是呢卡住是吧？哦，定的起起，但看大家第一让人见识，等我做第三第个下一，俺做见面的时候，我对佢哋啲图加做不少，这是的嘞。